我要去找他们，我要去找文佩这个老狐狸精算账。让开！妈，让我清清楚楚的告诉你，我已经不要书桓了，那个订婚完全不算数。这件事和书桓没关系，和依萍也没关系，是我的事。我对书桓的执迷不悟，到今天为止完全过去了。我不爱他了，不要他了。就算没有依萍，我也不会再回到书桓的怀抱。所以，请你不要再去为我做主，不要再去找任何人算账。我们这笔账，就连上帝都算不清楚。你滚开！这个没有用的死丫头！你不算账，我要算。你好欺负，我不好欺负。你能够忍下这口气，我忍不下。我要去医院找他们去算账，都给我让开！如果依萍没有死，我去掐死她！妈，你不能去啊！依萍现在只能靠氧气罩活着，医生和护士都在抢救她，情况已经好惨了。你去了，万一闹她活不成，我们一家都要付出代价的。妈，你不要傻了，爸爸在医院里，你现在去占不到一点好处，万一惹火了爸爸，你怎么办？喂，哪一位？二豪啊，你找杜飞？在。喂。啊。书桓办公桌的钥匙在我这啊。好，我马上送去。我要赶去办公室一趟，帮书桓拿点东西。二豪刚刚说依萍还在昏迷状态，还没有清醒过来。你这里会不会有事情啊？我看你跟我一起去吧。你要如萍跟你一起走，你算什么东西呀？如萍有事没事都和你没关系。你现在就给我走，不要癞蛤蟆想吃天鹅肉。我就是要癞蛤蟆吃天鹅肉，你管我？我心里想什么，你管得着吗？让我告诉你，如萍最大的悲剧，不是跟书桓的恋爱，也不是跟依萍的战争，是做了你的女儿啊！你会不会当妈呀？女儿发生了这么大的事情，你连一句安慰都没有，反而要打就打，要骂就骂。什么叫做丢脸没出息？你要她怎么受得了呢？一句一句都是在她伤口上面撒盐呐，哪有这样的妈？你知不知道，她也是一个人啊？你知不知道，她也有自尊心，有思想，有感情啊？你将动用言语和身体的双重暴力来虐待如萍，我把你送到警察局去！你是什么东西？居然敢教训我！你要送我去警察局是吗？你送啊！我看你敢！你敢！我敢，只是我没时间。等我忙完了，我再来找你算账。如萍，这样的家你不要也罢，你跟我走吧。杜飞，你不要再跟着闹了，我们家已经够麻烦的了。你快去吧，我不会有事的。那我去就来。是这样。我才要把你送到警察局去的！你这个混蛋瘪三！真是好命苦，为了你们一个个不争气的儿女，牺牲了我的青春，葬送了我的幸福，到头来还要被一个小瘪三指着鼻子骂，我真是白活了。书桓，和你分手已经半个月了。这漫长的15天，对我像漫长的15个世纪。每天是怎么活过来的，自己都弄不清楚。上次勉强压抑了我所有的自尊，到报社去找你。你的冷漠让我痛彻心扉。本来我已经没有勇气再给你写信了。
我会去的。如果我去了，今天的悲剧就不会发生。对不起，我为什么不看这封信？我为什么不看这封信？我怎么会错过了这封信呢？舒缓走的第一天，想他，想他，想他，从来不知道自己会变得这么没有用。脑子里除了舒缓，就是舒缓。相思到底是什么东西，可以让人废寝忘食到这个地步？我对自己有些生气，有些怀疑，这样疯狂的去爱一个人，是不是有点病态？但是我就是想他，想他，想他。我曾经想尽办法，想要你看完这本日记。一平，一平，你醒了，是不是一平？伯母，她醒了。一平，妈在这儿，妈一直守着你，妈一步也没离开你。一平，你看看我。看看我，医生，医生，他醒了，快点来呀！他醒了，医生。哎呀，一平，一平，你怎么？你不要什么？啊？医生，他是不要那个氧气罩，能不能把氧气罩摘掉？啊，血压恢复正常了，心电图还有呼吸也正常了。哎，体温怎么样？这操着热了。他不要就不要勉强他。哎，好像热度也退了。各位，恭喜恭喜啊！他度过了危险期，只要不出意外，应该会活下去了。啊，氧气罩不用了，但是点滴还是要注射。是。是我在这儿。一平，你睁开眼睛，睁开眼睛看看我。是我就是那个该死、脑筋不清楚的何书桓呢。我就在这儿，你可以骂我，你骂我。一平，舒桓一直守着你，这2天他没有合过一下眼睛，没有离开你半步。他真的是舒桓呢。一平，你真的醒了吗？看清楚了吗？舒桓，他回到你的身边了，你振作起来，好吗？讨厌，讨厌。
是这个样子。是，我讨厌，我老是欺负你，我讨厌，我老是欺负你，我讨厌。我来了，你看看，我来了，我真的来了。一平，一平，一平，你醒醒！一平，你不要晕过去啊！一平，我求求你！不要急，不要紧张，他太衰弱，睡着了。你们放心，这不是晕倒，只是他的体力不够，让他睡吧。睡眠是最好的药，可以帮助他恢复体力。你们也可以回去休息了，啊。依萍的死里逃生，给我的震撼实在是太大了。二豪，你也亲眼看到依萍的情形，看到舒桓的情形，我要请求你，不要为了帮助如萍再拆散他们俩了。我还能说什么呢？本来我想把舒桓狠狠地揍一顿，让他给如萍一个交代。但是他已经弄得这么惨，我不必揍他，他早就给了自己很多刀。我想，如萍也不会再争了。她看到了，体会到了。或者，这也是一种幸福。现在就了解到错误，总比许多年以后变成一对怨偶好得多，是不是？方宇，李副官，依萍刚刚已经脱离危险了。哦，刚才醒来一下下，现在又睡着了。哎呀，阿弥陀佛，真是谢天谢地呀！我就说嘛，依萍这么好的姑娘，怎么会短命呢？是，皇天菩萨保佑啊！那么，司令和夫人呢？哦，还在里面呢。哦，哎，你们送吃的来是吧？赶快送上去吧，我想他们现在都饿了。好的。可云，好久不见，你好不好？妈，妈，我要回家一趟。你干什么？回去干什么？我去拿毛衣啊！我不知道今天能见着尔豪。我那件毛衣早就打好了，再不给他穿，天气都热了。妈，你去看依萍，我去拿毛衣。啊！哎，可云，不要去！可云，回来呀！可云，不要跑！你一个人到哪儿去呀？啊，好，快点，帮我去拉住他。哦。好的，好的。可云，毛衣啊，我下次去你家拿。你打一件毛衣给我是吗？谢谢你。你这几天都到哪里去了？怎么不来看我？我不只给你打了毛衣，我还给你绣了钱袋呢。我妈说，现在不比6年前了，男人都不时兴用钱袋了。可是，我还是绣了。这次我选用黑色的缎子，上面绣了一条龙，每个鳞片都是我一针一线绣出来的，一定不会女气的。我还给你做了一双鞋子呢，萤火虫。二豪，我们的萤火虫回来了。可云，我们先把东西送给依萍小姐，然后赶快带她回家。二豪，你先陪陪可云，我们马上就来啊！二豪，捉到了，捉到了！二豪，快点把纱网拿来。纱网？什么纱网？就是我们捉蝴蝶的纱网啊！
放走了，你把萤火虫给放走了。可云，你还记得方瑜吗？方瑜，可云，让我跟你说明白，方瑜是我现在的女朋友，我要跟她结婚，我跟她在一起。不是的，不是的。好，你不要这样说，不要太残忍。依萍的例子你还没有看够吗？二豪在骗你的，他在跟你开玩笑。我不是他女朋友，只是朋友而已。我知道你是尔豪这6年里的女朋友，我一直都没有把这6年找回来。我妈说我的病还没有完全好，但是我的心里是有些明白的。依萍对我说，我是6年前，你是现在。依萍说的。是啊，可是我就是弄不明白，如果我是6年前，我的现在在哪里呢？二豪，你记得吗？我们在山里迷路的那一天，躲在山洞里，你告诉我，如果司令大人不许你娶我，我们就逃走。我跟你说，其实你不用带我逃走的，我只要在你身边做一个小丫头就好了。方宇，我只是给尔豪打毛衣、做钱袋、送饭、做鞋子，我再也不敢跟他捉萤火虫了。求你不要赶我走，不要赶我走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，方宇，不要赶我走。你可以跟他捉萤火虫，你尽管跟他捉萤火虫，我不会干涉你，不会赶你走。你听到了吗？方宇答应了，你可以有6年前，也可以有现在。柯云，别胡闹了，我们回家去。尔豪和方宇还有事儿呢，咱们走吧。走吧。方宇，方宇，方宇，我们都看到了依萍和舒桓的情况是那么惨烈，我们不要再重复他们的悲剧，好不好？我就是不想重复这种悲剧，所以我要退出。我跟你说了几百遍，你为什么不听呢？我现在能充分理解舒桓的痛苦。被一个情深意重的女子所爱，是天下最大的幸福；被2个这样的女子所爱，是天下最大的痛苦。只要有一方潇洒一点，这种痛苦就可以结束了。方宇，你说，该如萍退还是依萍退？我认为该如萍退啊。为什么？因为舒桓心里一直深深爱着依萍，他们相爱，你也看到了。那么，我心里一直深深的爱着你，我们相爱，你也看见了。如萍和
和可云不能相提并论啊。如萍没有病，她健康，受了高等教育，身边还包围着许多条件好的男士，像是杜飞，她的伤口会慢慢平复。但是可云，她一无所有，只有6年前。但是，我不能为6年前而活着，她只有6年前，而我有现在。我们不要再谈论这个问题了，我累了，让我先回去休息吧。一平，是不是哪里不舒服？哪里痛？啊？我在哪儿？这是什么？不要乱动啊！你终于醒过来了。你在医院里，正在打点滴。你怎么会在这儿？我头好痛啊，浑身都痛，怎么一点力气都没有？一平，一平，你醒了，你别动，你躺着别动。一平，你看见我了吗？当然了。妈，我怎么了？你病了，病得很严重，我们大家都以为你活不过来了。今天是你住院的第4天了。
院啊？我在医院里啊。是的，你昏睡了好多天了，你再不醒过来，我们大家都要急死了。你爸爸、二号、克云、方宇、李副官、李嫂他们都来看过你了，还有你何伯伯、何伯母，也在你睡着的时候来过了。舒缓一直守着你。一平，你看到我了吗？我在这儿。我有好多话要跟你说，不知道要从何说起。依萍，你来啦！我简直不敢相信哎！你来祝福我们，我太快乐了。你知道，我和舒缓最需要就是你的祝福了。你为什么会在这里？我不要再见到你了。你到如萍那儿去吧，你去订婚吧。我不要再见到你了，妈。为什么他会在这里？我不要再见到他了，我不要。一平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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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求求你不要乱动好不好？为了你的健康，你平静一点。有了你，我怎么可能平静呢？你为什么会在这里？你应该到如萍那里去。怎么回事？你们不要再刺激他了。依萍，舒缓那个订婚，大家都同意不算数了，连如萍都同意了。你不要太激动了。舒缓对你是真心实意的，这几天妈都亲眼看见了。他一直等着你醒过来，你好不容易醒了，怎么可以不见他呢？不要再打翻了，病人现在还很衰弱，点滴要一直打下去，大家都小心点。一平，我不管你要不要见我，我不管你多么生气，我不管，反正我会守着你。今生，今世，你想逃开我，再也不可能。祝你订婚快乐，祝你订婚快乐，愿那天下有情人，大家订婚都快乐。你赢了，你打倒我了。你看，我现在输得多惨。你在这儿干什么？你要看看我有多狼狈吗？你不狼狈，是我狼狈才对。我都不怕让你看到，你也不要怕让我看到。你走吧，你不要再来纠缠我。不要来可怜我，回到如萍身边去吧。她是你的未婚妻，你走吧。我的头好痛，好痛！妈，我的头要裂开呀！一品，好痛啊！舒缓，你还是走吧。过几天再来，不要让他太激动了。你走吧，走吧。你真的不要见我。不要。
走吧。我们为什么要这样？我们彼此相爱，为什么一定要彼此折磨？我不走。我记得你跟我说过，每一次你嘴里叫我走的时候，其实你的心都在说相反的话，所以我不能走。我听到了，我听到你的心里叫我不要走，不要走，叫得好大声。你都听到了。是。可是你都不理我。我到你报社门口去等你，低声下气的求你，你都不理我。我抛开自尊，写了一封信向你坦白，你也不理我。我在大上海门口等了整整1个晚上。带了我的日记给你，你也不要看。最后，你去了水源，选择了如萍。你的信，我2天前才看到。你的日记。我也在你的病床前仔细的看过，那些动人的句子，每一句，我现在都可以倒背如流。一平，我知道你的心了，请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向你证明我的心。嘿，你要去陆家向如萍道歉了，我劝你算了。陆伯伯反正已经原谅你了，道不道歉都没关系。如萍那儿，你造成的伤害实在太大，道歉也没用。至于那位火高18丈的陆伯母，我奉劝阁下保持距离，以策安全。几天前，为了你的事，他把如萍又打又骂，气得我对他大吼大叫了一场。我到现在还不敢再去陆家呢。那如萍这几天怎么样？这还要问吗？你想想看，你是从订婚典礼上逃跑的耶。那一天，如萍把她最要好的同学都找来了，人人看到这一幕，学校当然传得风风雨雨啊。如萍一直到今天，都还不敢回学校去念书。她说她想休学不念了。如萍实在太可怜了，居然还有这样的妈，像打落水狗一样，把她骂得体无完肤的。什么丢脸没出息，天天挂在嘴边，外加打耳光、拉耳朵。我跟你说，他想跳黄浦江，一了百了。不管陆家是刀山有过，我都要去面对。
哟，我家的准女婿来了。如萍，赶快下楼迎接你伟大的未婚夫。舒缓，今天怎么有空过来？一平好不好？他好多了。医生说，再过2天就可以出院了。那就好，大家都可以放心了。伯母，几千几万个对不起，也不能够弥补我造成的伤害。我知道，伯母已经气得一塌糊涂，我也没有办法为自己辩护，只能前来请罪。希望伯母把所有的气都发在我一个人身上，千万不要再让如萍受委屈。不要让如萍受委屈。看来你还挺疼如萍的嘛。我问你，如萍的委屈是我给她的还是你给她的？你这个混账东西，今天还有脸到家里面来？你以为我们家个个都好欺负的吗？我打死你！你要我把气全都撒在你身上，你就别躲！你干嘛？一个已经住院了，你也想住院吗？如萍，你还要不要脸了？你竟然还护着这个王八蛋！人家抛弃了你，玩弄了你，耍了你，占尽了你的便宜，你竟然还护着他！你气死我了！我恨不得杀了你！妈，这个砸下去会出人命的，千万不要啊！如果砸死了舒缓也就算了，万一砸死了如萍怎么办？这个没有用的东西，挡在他的面前，砸死活该！你干嘛？难道你要帮着那个混账东西吗？你有没有问题啊？出了事情之后，你好像变了一个人。我变了，我是变了，我不要再跟全世界作战，请你也不要。我跟如萍是难姐难妹，我们的心都碎了，经不起家里再打打闹闹。妈，你也收兵吧。你们这两个废物，你们怎么就没有一平的本领呢？我怎么失了你们这两个女儿？你们在做什么？谁把我的古董花瓶给砸了？爸，是我不小心碰掉的。陆伯伯，是我撞到了。你不在医院里照顾依萍，跑到这儿来干什么？你以为这个地方还会欢迎你？我是来道歉的。我知道，无论我说多少个对不起，都没有用。不过，我一定要来一趟，诚心诚意的对陆伯伯、陆伯母说一声对不起。我闯的祸，我造成的伤害，我会永远记在心里面。希望有一天能够有机会让我赎罪。至于如萍，我们能不能出去走走？去，你们有什么事情，到外面去谈，不要把我家里搞得鸡飞狗跳、乌烟瘴气。快去。
你要说的话我都知道了，千言万语，你也只能说一句对不起。舒华，我没有怪你，也没有怪依萍。我知道你们两个都是情不自禁。事情发生了以后，我爸对我说了几句话。他说，是你追到孙远的行动，瓦解了舒桓的意志。你明知道舒桓心里还有个依萍。我爸，我一直认为他是个粗心大意的人，他却把我问住了。陆伯伯他这么说，他了解你，了解我，了解依萍，我们三个真的是让他左右为难。他打了一辈子的仗，没有一场战争像我们这样复杂。你还能这样分析，还愿意把陆伯伯这几句话告诉我？陆平，你让我从心底佩服，我这一生都不会忘了你。不管我在谁的身边，我心里有个角落，永远为你保留着。你以为我会为了这个角落而活着吗？当你走上离别的车站，我终于不停地呼唤呼唤，眼看你的车子越走越远，我的心一片凌乱凌乱，千言万语还来不及说，我的泪早已泛滥泛滥，从此我迷上了那个车站，多少次在那儿痴痴地看，离别的一幕总会重演，你几乎把手儿挥断挥断，何时列车能够把你带回？我在这儿痴痴地盼，你身在何方我不管不管，请为我保重千万千万，千言万语还来不及说，我的泪早已泛滥泛滥，从此我迷上了那个车站，多少次